我们从第一天相见，你就对我这么好。你的笑容给了我满满的活力，你总是这么耀眼，这么温暖，总能包容我的无理取闹。就算我心情很差的时候，你也能抚慰我的情绪。这几天，你应该是这个世界上对我最好的人了，我不会舍不得的，因为我知道你还会回来。这一个月以来，我真的很开心，谢谢有你陪在我身边的日子，我不会离开你，我相信你也不会离开我。你变漂亮了。我四周的幸福时光，爱多美凝萃煥采安瓶组。